不胖爱旅行，玩家带你玩房车。我们现在正在开着我们的长城炮皮卡，拖着宇通 T512拖挂，在环游大西北的路途中啊。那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我皮卡后斗里面有一个工具箱，这个工具箱里的东西啊，是房车旅行当中非常实用的。那其中有一部分东西，其实在我们普通自驾游或者床车旅行的过程中也能用得到啊。给大家分享一下我这个工具百宝箱里面都有些什么东西，很实用啊。首先我们打开我们皮卡的后斗，然后大家看我皮卡后斗里面我用的这个叫物流周转箱啊，这个箱子非常便宜。它的作用是什么呢？因为皮卡后斗里面即使你加了高盖，它也会有一小部分的尘土，或者甚至有一点小的漏水进去，所以说我用这种箱子去装我的东西，一是可以分门别类，二是可以把这个尘土和水都给它隔绝在外啊，里面东西是比较干净的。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这个神奇的百宝箱啊，打开它，里边有一些东西，咱们一样来盘点啊。首先这个漏斗它带了一个粗过滤的一个装置啊，这个是我们本身是害怕这个拖挂房车可能相对于自行车房车加水没那么好加，所以说带了一个这个，准备如果加不到水的话，直接提桶，然后用这个插到那个拖挂房车的加水口里面去加水的。但是这个一次都没用到这次路上，因为这次拖挂房车进营地比较多，而且其实就算不进营地，在城市里面或者在加油站加水也是比较方便的，所以说这个东西这次没用得到啊。当然带一个也是好的啊，这个很轻不重。然后呢是一个工具盒，我这个工具盒比较老了，大家见谅，反正大概就是这样啊。1字和10字的起子，然后包括扳手、锤子，这个尖嘴钳子啊，一个小的简单的工具盒。然后呢还带了一个大扳手，这个大扳手是干什么用的啊？一会儿给大家说吧，一会儿把这个掀起来给大家说，要不然不好说啊。这个机油是保养剩下的。其实长途跑在路上，最好啊是带上这么半升1升的机油，因为你保不齐你的车什么时候，比如说发动机工况有问题，它烧机油了，或者机油液位低了，随时能加。如果你跑到一些比较偏远的地区，你机油少了，你又没法加的话，有可能你车会拉缸啊，这个发动机会损伤。所以说常备一点机油是好的。人家之前经常开玩笑说，大众车主、德系车主后备箱常备机油，因为这德系车容易烧机油啊。但是我觉得不管怎么样，车里稍微备一点啊。然后有一个这个柴油降凝剂，这个就是防止，比如说我们有的时候加油站它在低海拔，只有0号柴油，没有负号柴油，负10、负30都没有。结果我们爬到一个山上去以后呢，如果过夜的话，山上可能会比较冷，那这个时候可能你就需要加一些柴油的这个抗凝剂了啊。然后这是一个工兵铲啊，工兵铲。工具里面还有一个这个啊，这是棘轮扳手啊，哎呦，这都乱了。这是一个棘轮扳手的工具箱。其实很多时候啊，像这种6角的螺丝呀，或者说一些这个螺帽拧的时候，可能它的角度比较特殊，其实用棘轮扳手是比较方便的啊。这个棘轮扳手，是汽修里面常用到的一个东西啊。这个可带可不带，当然带上的话更好，因为我买的这个是一个比较小的，大家看盒子就这么大一点，然后它的这个尺寸，这个6角的是从4到14，然后外面这个1字的、10字的各种各样的都有啊，包括各种的棘轮都有，这个还是比较实用的啊，而且这么小一个东西带着也不麻烦啊。这次我们也用到了。然后呢，这是一个拖车杠啊，这是一个拖车杠，就是我们那个4寸的拖车杠，我们现在用的是2寸的。下面这几个比较的实用了啊。首先这个是转换插头，就是我们之前跟大家分享过的，如果说咱们要用新能源的这种充电桩给房车充电的话，就需要这个转换插头就可以了，你没有这个的话就没法充啊。然后这个我觉得这一次带的是特别对的，这是一个雨刷精。这个雨刷精里边一共有12瓶啊，这种小的。就是以前我们出来自驾游，因为自驾游的路途中你需要刮玻璃的时候其实挺多的，尘土呀、下雨啊什么的，然后可能就会带那种特别大桶2升1桶的那种雨刷，叫什么雨刷剂啊，这个玻璃水就是玻璃水，然后
你可能你带个4、5桶就已经非常重了啊，那1桶都2公斤，你想4、5桶的话，随随便便10几斤啊。这次我就没带那个，我就直接带了个这个1小瓶，直接把它倒到这个玻璃水加注口里面，然后再倒进去2升的清水就可以了啊。相当于我们带了，你看这1小盒12瓶，这才多重啊？这才1斤多，不到2斤，不到1公斤啊，就相当于你带了12瓶玻璃水。所以说这个东西我觉得在自驾游过程中真的是非常非常实用的啊，可以推荐大家自驾游的时候带这种小的雨刷精，不要带大桶玻璃水了，太重了。这儿还有一个啊，这个也是一个充电的转换接头。之前我们也说过啊，如果说给房车充电的话，有的地方它房车上默认的厂家应该给你带的3项都是16安的插口，这个是16安转10安的。如果你遇到10安的这种220电，你可以用这个转换插头来给房车充电啊，这个也是比较实用的一个小东西。然后还有什么啊？这个是一个我们侧面挂那个脱困板的一个螺丝。然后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是这个啊，这是一个，打开看一下吧。看，这是一个打气泵啊。我们这个打气泵比较大一点儿。我为啥带了个这么大的呢？其实我家里有一个那个米其林的这么小的小巧的打气泵，但是如果我们玩房车一定要注意啊，那种给家用车打气的那种小打气泵，有可能给你的房车打，它的胎压是达不到你的需要的那个值的。因为一般我们家用小车就是2.5个bar左右的一个气压胎压，用小气泵就可以。但是呢，那个小气泵我试过啊，给房车打，房车基本上都是4个到5个胎压，基本上你打到3个多，它就打不进去了啊。所以说，玩房车尽量带一个稍微大一点的气泵啊，这样的话你路上可以随时给房车的这个轮胎调整胎压。这个就是一方面，如果你扎胎了慢撒气儿，那你可以通过不断的去补胎压，让它坚持到修轮胎的地方。第二方面就是，如果说你的这一次旅程海拔高差比较大的话，那其实我之前也说过，你需要根据你的海拔变化去调整你的胎压，因为你到了高海拔以后，你的外部压力降低了，你的轮胎胎压它会自动升高的，你需要去放。你从高海拔下来以后，你的胎压又会降低，你需要去打。所以说路上带一个比较大的打气泵啊，如果玩房车的话带比较大的，如果玩普通的小车的话带一个小打气泵就 OK 了。这个基本上就是我这个工具百宝箱里面的所有工具了。其实很多东西啊还是比较实用的，比如说这种转换接头啊、工具啊，包括我刚刚说的这个，我觉得这个雨刷精非常实用啊。然后包括漏斗什么的，这个就是我的一个小工具仓了。其实还有一些零碎的工具没有在这里边，在其他地方放着，但是主要的工具都在这儿。那行吧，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的这个工具百宝箱里面都有哪些东西了。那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儿，下期再见吧，拜拜。